独行侠战胜森林狼赛后，你们有没有注意到这个细节？东契奇在球员通道跟每个队友完成握手，最后一个离开，展现着球队老大的地位。就在刚刚西部决赛G5继续进行，独行侠124比103大胜森林狼，总比分4比1淘汰森林狼晋级总决赛。这场比赛东欧组合进攻早就拉满了，轮番用无解的进攻，上半场就打花森林狼。东契奇全场暴砍36分10篮板5助攻，其中在首节就砍下了20分。你要知道，东契奇是带着伤出战的，每次打比赛膝盖都会渗血，他这样的表现就连狗爷都直摇头了。东契奇也是实至名归的拿下全票西决 MVP， 而欧文的神仙定律还在，打硬仗从来不虚，全场暴砍36分4篮5助，东欧双星轮番闪耀。今年也是新王当立的一年，总决赛凯尔特人大战独行侠这轮系列赛会非常有意思，蚊子冲击第2冠的机会来了。如果你能克服心魔，踩着凯尔特人夺冠，你就是爽文的男主。